中央批复贵州建设，6条高铁纳入国家规划，多座城市迎来新发展。今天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观看中不要忘记点赞关注。1. 贵州省的基本情况。位于中国西南地区东南方向的贵州省，分别与湖南、广西、云南、四川和重庆接壤。贵州省东西长约595千米，南北相距509千米，总面积为176167平方公里，占全国国土面积的 1.8%。其常住人口为3865万。这里的气候温暖湿润，属亚热带温湿季风气候区，大部分地区年雨量在1100至1300毫米之间。4至9月的降雨量占全年降雨量的 75% 以上。贵州省位于云贵高原，境内地势西高东低，自中部向东南北三面倾斜，平均海拔1100米左右。贵州省的地貌可概括分为高原、山地、丘陵和盆地4种基本类型，其中 92.5% 的面积为山地和丘陵。贵州境内最高点为2906米，是西部乌蒙山的鹤岗县朱市乡韭菜坪。境内最低点海拔147.8米，是前东南州的黎平县地平乡水口河出省界处。另外，贵州省的水资源丰富，总量可达1062亿立方米，水能资源蕴藏量为1874.5万千瓦，居全国第6位。贵州省拥有丰富的矿产资源，目前已发现矿种137种，占全国已发现矿种的 80%， 其中查明资源量的有92种，其中居全国第1的有锰矿和重金，另外还有磷矿、铝土矿、煤炭与金矿都居全国前10的行列。贵州是我国西南地区连接华南、华中地区的重要枢纽，不仅是西部陆海新通道的必经之地，更是连接粤港澳大湾区和成渝双城经济圈的重要支点。贵州在2023年更是大力推行生态产业化与产业生态化，目前绿色经济占比已经达到了 45%。依托省内丰富的矿产资源，经过多年的发展，形成了以背盐、汞回收和橡胶加工的特色化工产业，其产业规模均居全国前列。2023年生产总值约20913.25亿元，比上年增长 4.9%。2. 贵州规划建设的6条高铁。贵广高铁在2014年12月26号全线通车运营。贵广高铁呈西北至东南走向，北起贵阳东站，南至广州南站。它是中国8纵8横高速铁路网主通道之一，兰州至广州通道的重要组成部分。贵广高铁线路全长857千米，其中在广东境内的长度为207.5千米，广西境内为348.5千米，贵州境内为301千米，设计运行速度为每小时300千米，所以广州至桂林、贵阳的行车时间将缩短至3至4小时。贵广高速铁路是中国首条直接连接珠江三角洲与西部地区的高铁线路，极大地提高了西南地区和华南地区铁路的综合运力和运输效率。沪昆高速铁路由上海虹桥站至昆明南站，横贯我国上海、浙江、江西、湖南、贵州、云南5省1市。这条铁路全长2252千米，设计时速每小时350千米，是中国东南向线路里程最长、经过省份最多的高速铁路。沪昆高速铁路由沪杭段、杭长段和长昆段3段组成，分段进行施工建设，其中沪杭段线路全长160公里，杭长段线路全长933公里，长昆段线路全长1158.09公里。其中长昆段线路自长沙南站引出后向西，跨湘江经韶山到娄底后，穿越雪峰山脉至怀化，随后沿基友沪昆线经芷江、新晃进入贵州省境内，之后沿安顺等地到达云南省。由于贵州省喀斯特地貌占据全省 73% 的面积，因此在贵州关岭布依族苗族自治县境内修建了大独山隧道，全长约 11.88 千米，是沪昆客专贵州段重难点工程之一。经过长达5年的建设，沪昆高铁贵州段大独山隧道顺利实现贯通。成贵高铁是中国8纵8横高速铁路网主通道之一，兰州至广州通道的重要组成部分。成贵高速铁路由成都东站至贵阳东站，全长648千米，向南经双流国际机场至眉山、乐山，向东经四川犍为县、宜宾市、长宁县、兴文县、云南威信县、镇雄县、
贵州毕节市、大方县、黔西县，最终进入贵阳市区。成贵高铁没有建成之前，成都想要到达贵阳需要经过15小时以上的时间。如今成贵高铁设计的最高时速为每小时250千米，将四川与贵州之间的运行时间大大的缩短了，对我国西部大开发的推动具有重大意义。贵南高铁位于贵州省东南部和广西壮族自治区西北部，线路全长482千米，设计速度为每小时350千米。这条铁路北起贵阳，途经黔南布依族苗族自治州与河池市，最后抵达南宁市。其中，贵州段约199.65千米，广西段约283千米，沿途分布着30多个少数民族的聚集区。开通后，将进一步促进民族间的文化交流与民族融合。郑渝高铁由郑州东站至重庆北站，全长1068千米，高铁时速在250至350千米。贵州计划修建的渝贵高铁，在规划中连接重庆市和贵州省贵阳市，设计时速为每小时350千米，其中贵州段全长在233千米。建成后，两地列车最快运行时间将缩短至1小时左右，极大地缩短了贵阳到重庆的时间距离。郑贵高铁在规划中连接河南省郑州市至贵州省贵阳市，全长约860千米。这条铁路在多个线路中进行选择，其中贵州省的铜仁市对此进行了积极响应。这个城市已经有沪昆高铁穿梭而过，如果郑贵高铁途经铜仁市，将联合区域交通网络，不仅有利于全省经济的进一步发展，还将促进各城市间的交流。